我对不起啊，张路让。你不用跟我道歉，你先苏在在一个道歉。哎，张路让，你那袋儿。苏在在。什么那袋苏在在？ 班长，班费找着了？没有啊。我以为你找着了呢，在这坐那么安稳。就是，弄得好像是我们几个弄丢的。叶真心，你要不再好好想一想。 有没有可能是你自己错放在哪儿？我真的不明白你们为什么那么相信一个外班的人。好，你们不是不相信我吗？来，你们自己看。你们最好能找到，不然我……我什么我？书里夹的什么呀？ 是班费吗？真要让我们自己找啊？还真的在他那儿，是他自己偷藏起来的吧？你们不要血口喷人好不好？ 我昨天真的没有找到，那谁知道是不是苏在在他自己放回来了呢？叶真心，人言可畏，你到现在还不知道？对不起啊，张路让，是我不小心把你牵扯进来了，真的不好意思。你不用跟我道歉，你先苏在在一个道歉。找着了，什么找着了？ 就那个，一般班费，他这么自己不让找到了，那太好了，在那洗头间区了。怎么找到的？我就要说重点的，可戏剧了，那钱就在一班班长自己包里，让他们当场给翻出来了，那场面别提多丢人了。啊，那之前怎么没发现？他自己压根没好好找呗。这也太过分了，钱就在他自己那儿，他怎么还能理直气壮说是你拿的呀？对。 我出去一下。哎，在那里去哪儿啊？不午休了，需要一个道歉，我跟程瑶去。用得着这么多人吗？现在是课间，哪儿都有人。如果你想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去老师办公室单独收。那就在这儿吧。对不起，行了吧？ 你既要道歉啊？你都没有看着我说。好，那我再说一遍。对不起，这下听到了吧？听到了，但我不接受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对不起和没关系是真诚的想要修正那些造成的错误和伤害的，而不是像你现在这样随便说几句话就想让错误从来没有发生过吗？ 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就对不起，我不接受。我这也是，是不会。苏在在，这女生还挺酷啊，叫什么名字呀？不知道。哎，老师，今天晚上坐上我家吃饭啊！我奶奶给你拿好几天了，让你们使个新品。今天晚上，去吧，反正明天是周末。我都跟苏在在他们说好了。